对于各个年龄段的人来说，是否有零成本的团体形式工具，能够帮助人们应对不同类型的悲伤？因为我觉得对有些人来说，比如说我们都听说过，人生中最大的压力来源就是失去孩子。而我能想到唯一可能同样痛苦，甚至更痛苦的事情，就是不知道你的孩子到底是生是死。对我来说，这种感觉就像是极致的痛苦。是的，所以可以想象，针对这种情况的丧亲互助小组，和那种真正因为与配偶分离而哀悼的人参加的丧亲小组是非常不同的，对吧？两种不同层次的悲伤，但你很难对一个深陷悲痛的人说，你的悲伤没有别人那么严重。那么有团体吗？然后我还要问我刚才提出的问题，那就是为什么知道其他人也在遭受痛苦，只能为悲伤提供轻微的支持？秀吧。有一项相当新的运动，我们可以称之为丧亲支持的公共卫生模式。这里的想法是，这主要来自欧洲、加拿大和澳大利亚，他们正在努力发展围绕丧亲的医疗保健。部分原因是我们可以讨论这个问题。我们知道，失去亲人的身体代价对我们影响巨大，甚至可能导致心脏病发作而死亡，对吧？所以我们知道，比如说，在亲人去世的那一天，你发生心脏病的概率是你人生中其他任何一天的21倍。21倍。而且我们知道，在最初的妻子去世后3个月内，一个男人发生致命性心脏病的概率几乎是同期仍然已婚男性的2倍。哇，即使他还有其他支持吗？是的。这是不是太不可思议了？对于女性来说，大约是1.8倍。所以，这依然是一个极高的医学风险数字。所以我们知道，这个转变期的风险极高，对吧？所以我们可能会经历所有这些生理变化，但如果我们的身体不够有韧性，在那段时间里真的垮掉了，这就是我们必须提前应对的问题。所以，从丧亲的公共卫生模型来看，我们可以从最基础的层面思考，哪怕只是以一种悲伤素养的方式去理解，我可以期待什么？我身上发生了什么？为什么这些事会发生在我身上？这是心理教育层面，对每个人至关重要，无论他们有多少支持。现在很多人会去参加丧亲支持小组，为获得这些信息，对吧？哪怕只是为了获得科学、循证的信息。比如说，那些已经不再教授5阶段悲伤理论的地方。除此之外，我们也知道支持有多么重要。社会支持，有亲人在身边，就像你刚才描述的那样。我觉得其中一个原因是，比如说，想象一下，在你配偶去世后的头7天，如果有人在你家守灵、做洗碗，他们要是发现你心脏病发作，肯定会注意到，对吧？所以想一想，我们可能会在一段时间里，把自己的生理调节外包给别人。可以这样来理解，当我们和某人建立亲密关系，比如说你爱上了你的伴侣，他们就成了你的外部起搏器，对吧？想一想，共同调节。如果我现在回家，像你刚才说的那样，得到伴侣的一个拥抱，我知道我的血压会稍微降一点，我的心率也会稍微降一点。现在，突然间，我得想象自己走进一个空荡荡的家，那种情况就不会发生了。我的心血管系统
必须想办法，这么一次又一次地走进家门，并且自己调节心率。而且你的大脑还在期待见到你失去的那个人。没错，你可以明白，但那些行动系统，也就是启动回路，如果可以这么说的话，所有这些下意识的处理过程，我还是像以前一样把钥匙插进锁里转动。可现在，当我走进房间时，房间里仿佛多了一个空洞。房间里残留着他们的气味。人们低估了气味这件事。是的，因为它一直在无意识层面起作用。我们就像一直浸泡在别人的化学物质里一样。确实如此，他们离开了，然后那种气味开始慢慢消散，但它还会残留一段时间。完全正确。所以我认为，意识到你正在哀悼的身体需要重新学会如何自我调节，这一点很重要。这也是为什么支持如此重要的一个原因。有一项研究，我们在波特开始前还聊到过，是关于灵长类动物的研究。你知道，像其他灵长类动物一样，幼崽的死亡率很高。在这项观察性研究中，有一些部落正在被科学家们观察。当一只灵长类动物的幼崽死亡时，母亲通常会在幼崽死后很长一段时间里一直抱着那只死去的小猴子，而且会花很多时间看着那只幼崽。母猴不会梳理自己，不试图哺乳，没把幼崽当成还活着。有趣的是，它停止了梳理毛发。其实，这对灵长类动物医学上有风险。梳理毛发对健康很重要，能去除寄生虫。猴群里通常有严格的等级制度，谁有资格梳理毛发，谁又是最新的卡戴珊真人秀主角之类的。而在这段时间里，当母猴试图理解幼崽发生了什么时，这些规则就都不作数了。猴群里的任何成员都可以为这只母猴梳理毛发。现在，在母猴抱着幼崽的时间上有很大的个体差异，有的几天，有的几个月。一旦它放下了幼崽，原本的规则就会重新生效。于是它回到猴群，重新像以前一样参与社交生活，包括医疗和社交活动。我觉得这里的类比，除了每次我想到这件事，心里都会隐隐作痛，对吧？但这里的意思是，我们每个人都有责任去关心哀悼的人，去照顾他们，去问候他们。比如说，飞，你有多久没去看医生做常规检查了？你有多久没做乳腺 X 光检查或者洗牙了？对吧？我们常常在照顾临终的亲人时，忽略了自己的健康护理，因为事实是，悲伤是一种自然反应。我们的身体很有韧性，很多人会对悲伤时身体上的疼痛感到震惊，比如喉咙哽咽，或者觉得胸口像着火了一样。但实际上，我们的身体有着惊人的恢复力。我们确实会学会在没有外部起搏器的情况下重新调节自己，但在那些身体韧性不够、无法自我调节的情况下，我们就需要身边的人来支持我们。在我自己的实验室里有一项研究，我们认为心碎的风险、心脏病发作甚至死亡的风险，并不是全天候、每时每刻都一样高。所以我们让一些人来到实验室，在他们接上心电图和血压仪等设备的情况下，让他们体验一波悲伤。我们观察到，每个人在经历一波悲伤时，血压都会升高，这可能并不让人感到意外。
但我们还发现，那些一进门就告诉我们他们悲伤最强烈的人，他们的血压升高的最多。随后，在德国进行的一项重复实验中，我们发现他们的血压并没有恢复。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些悲伤的波动，我们的身体、心灵和大脑都必须学会如何应对。要应对这些，最终适应这些，我们需要一个能够承受这一切的身体。我们还需要能够支持和陪伴我们的关系。这也是为什么我认为支持如此重要，尽管它并不能消除你对那个人的思念之痛，对吧？因为在这个时刻，我们需要能够调动的每一份资源。当然，这也意味着，尽管我们非常想念那个人，这种感觉让人很孤独。试图向别人解释房间里有个洞，但别人却看不到那个洞。在某种程度上，和另一个也在经历悲伤，看到房间里另一个洞的人交流，确实会有所帮助，因为我们都明白，悲伤是一种人类共同的体验。你们之间的联系并不是因为你们都在想念同一个人，而是因为你们都在经历失去，对吧？所以我认为，丧亲支持对于与正在经历同样过程的其他人建立联系会非常有帮助。坦率地说，你知道，我并不推荐。而且实际上，有些丧亲支持小组确实禁止在悲伤支持小组中发展恋爱关系。但现实是，我们建立联系的人，也有可能成为我们建立更深依恋关系的人。这就是社区的运作方式，对吧？所以我认为，丧亲支持真的非常重要。我们确实知道，大约1/10的人会出现异常的悲伤反应，他们在时间流逝后依然没有任何变化。这些人可能需要非常具体、循证的心理治疗干预，因为我们知道这些心理干预可以帮助我们回到正常或典型的悲伤轨迹上。